周姓机车骑士沿桃荫路往市区方向行驶，与同向一左转之涂姓机车骑士发生碰撞后逃逸，导致涂姓骑士倒地受伤。警方获报立即赶抵现场处理，协助伤者送医，并积极调阅监视画面。目前已掌握肇事者身份，并将通知其到场到案说明，并依法侦办。